2020年最后一天，长期关怀弱势团体的玉里民众服务社，在理事长刘秀珍还有花莲县议会副议长潘月霞及志工伙伴们到每一户关怀户当中呢寒暄问暖，在岁末寒流来袭的时候呢，也散播爱，让关怀户感受到满满的温暖。简单的寒暄问候，花莲县副议长以及玉里民众服务社理事长、志工团队来到玉里酸甘里的每户关怀户送上民生物资，在2020年的最后一天，爱心不停歇，送好送满。今天月霞跟着我们民众服务站，我们刘理事长的带领之下，到各个村里的关怀户。今天呢，我看到好几户、好几户辛苦的一些我们在地的乡亲哈。玉里民众服务社理事长说，每一年都会去关怀有列案的这些关怀户，定期来看看长者们的身体健康，还有环境维护。这一次能够跟潘副议长一起来到，让长者相当开心。除了跟大家祝贺新年快乐以外，也要在这里很感佩我们玉里民众服务站，我们刘理事长真的很落实照顾我们地方任何一需要帮助的各个的角落。2020年的最后一天的拜访行程紧凑，看到长者们欢喜的笑容就是最好的回报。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